央视网消息，美国东部时间15号下午，一架搭载了166名乘客的客机在新泽西州纽瓦克机场降落时滑出跑道，所幸事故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根据美国联邦航空局发布的声明，这架隶属于美国联合航空公司的客机，当天从科罗拉多州丹佛市飞往纽瓦克机场。当地时间15号下午1点，飞机在降落时爆胎并滑出跑道，部分起落架陷入跑道旁的草地中。不过，美联航的发言人称，飞机的机身主体仍留在跑道上。随后，机上乘客通过舷梯离开飞机，一些乘客受了轻伤，但表示不需要接受治疗。事故导致纽瓦克机场航班一度出现延误。当地时间15号下午3点左右，纽瓦克机场逐步恢复航班起降。国家运输安全委员会称，要等调查人员抵达现场并完成勘查之后，机身才能被脱离跑道。纽瓦克机场位于新泽西州东部，是新泽西、纽约地区3大机场之一。本期节目到此结束了，如果想获取更多内容请订阅，谢谢。